好，欢迎回来，我们要听新词自己讲了。来，请你公布一下你的你的排湾族名字是什么？我叫 Jugu， 是名字，然后后面的姓叫 Ruligalik， 是我们家屋的 Ruligalik。 对对对，好难哦。 Jugu Jugu 很可爱耶，这是什么 Jugu Ruligalik？ 像小鸟叫声。对啊， Jugu Jugu 听起来很可爱。对对对，那 Jugu 是有意思的吗？其实当初阿姨就是跟阿姨要了这个名字。哦，你是跟阿姨讨论过齁？对对对对对。嗯哼哼。然后那时候身边还有其他的阿姨。对。然后他们也是都觉得说嗯，这个名字很适合我这样。对。对啊。但是他们那时候其实没有告诉我那个名字的意义。对。他只是就是稍微说一下啊，就很适合啊，就觉得蛮适合啊，这样子。哼哼哼。对啊。对啊。然后是我自己后来反而是自己上网去查。对。就是在排湾族的那个女生的名字词汇里面有没有意思，这样子。对，就是Jugu是什么意思，这样。就觉得哦，查了才发现哇，这么赞哦。所以是什么意思？就是可能比如说大家就是很圆满的意思、啊、很圆满，然后就代表月亮啊、哦、因为像排湾族其实又是母系社会嘛、哦、如果说就是如果是代表月亮的话，是其实是就是可能就是很有能力的人，这样子。对，不是说太阳，我们是觉得月亮、哦、是月亮才是月亮才是，就是比太阳还要厉害，就对，累就觉得有那种感觉。对对对对，哇，这么厉害，所以Jugu是很圆满的意思。对对对对，哇，那很好哎、欸哦，我就很喜欢这个名字。对，那你取名字的时候，你那时候是跟阿姨讨论，那你有问过，比如说妈妈？妈妈，对对对，有妈妈有给你意见吗？他就跟我说，就是外婆以前有交代，我绝对不能叫Jugu。为什么？因为外婆她自己是Jugu。哦，外婆也叫Jugu。对，然后他就觉得说，叫Jugu的女生会过得很，就是会比较命苦。真的吗？对啊，没欢乐啦。为什么？因为你我觉得你要跟外婆讲说，我跟你生的那个年代啊，时辰啊，什么八字命盘都不一样，所以Jugu放在我身上很好。对，这样。但是其实我妈跟我讲说命苦。我就觉得还好，因为我就觉得我自己把它解读命苦、嗯、就是你可能就是会可能会过得很辛苦，但是你还是会有一些成就出来的那种感觉。對對對，就是你可以劳碌，但是你还是会得到应有的一些回报，對對對對，报酬，这样子。对、哦、所以我就没有特别在意帮忙。好，我从现在开始都要叫你Jugu。因为这名字好可爱哦、喔、对对对，Jugu听起来很可爱、嗯、然后嗯，你所以Jugu现在在你自己的亲人里面，大家会这样叫你吗？没有，结果没有。对，亲人是还有另外一个名字在叫，还有另外一个名字。哇，头好晕。因为听说你们好像都想到什么就叫什么。对啊，外公都是这样啊。嗯哼哼哼，所以我的亲人其实有分，就是有叫某一个名字跟某一个名字。某一个名字啊，叫了你就知道他的区块是哪里。对对，我好像也是这样。是这样哈、哦。对对对对，比如爸爸那边认识也会叫我什么，妈妈那边认识也会叫我什么，不一样这样子。对, 對, 對, 對、啊、嗯，那后来嗯，因为你刚刚提到就是母系社会，其实我很好奇，就是对于母系社会这个、嗯、我觉得大家其实会觉得，你刚刚讲到所谓的母系，那像你们的姓的话是传承自妈妈那边吗？其实也不是、欸、也不是，他是就是一个其实文献上面是写家屋啦，然后我自己回去去想，我们部落里面真的就是我们那一家就叫那个名字、嗯、但是因为我们那边整家不管男女都是没有，就是那个房子里面住在那个房子里面的是那样子的姓氏，那个姓就代表你们这个家跟家族。 对, 對、嗯、哼哼。然后如果是比如说出了这个家、嗯、哼，他可能就是另外一个姓，不像汉族，可能你像我姓李嘛、嗯、就是你可能李，然后之后生出来都是一直李下去。对 对, 對，一直李下去。但是排湾族不太是这样子、嗯、哼哼哼。对，就是这个家或是这个名字，然后如果你出去自己有自己的家庭或什么的、嗯、又是传另外一个家屋的名字。哦、嗯 oh, ,OK,OK,、okay, okay, 大概有理解、嗯、okay, 其实我也不太清楚，对。大家就听听就好。没有关系，因为现在我觉得大家就是很努力的要把自己找回来。对，因为其实我们对我们的过去了解太少。对, 對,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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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對，但是我们从现在开始做还不晚。对, 對, 對, 對，然后我们要再继续来聊到，我觉得你很特别的一点，你一个女孩子、嗯、你怎么会想到去念土木工程啊？这个而且你还念到成大的博士欸、嗯、这很困难欸、嗯、对对，你怎么会想到要念这个科系？因为这个很少，以前大部分都是男生啦，从来就没有想过我会念硕士或博士。对，但是就是从国小开始就是一直反正就是很压抑嘛，就是为了不要让别人
看别人，看别人，就是你就是念书，但是我又没有那么厉害，可以念到很前几名。然后我就是一副那种说，反正我不要，就是只要不要太差就好，对，就中等这样。嗯、哼哼，国小也是这样，然后国中也是这样，反正就是一直都维持这样。然后那时候的路就是，反正你就到时候就念书啊，念高中啊，大学啊，到时候可能考公职什么的，嗯、哼哼，就是照着长辈的意思这样子走。对，然后只是那时候国中那时候考高中的时候，嗯，就是还有另外考五专。对，嗯，然后那时候我也不知道五专是什么东西，但是就是还是去考了、嗯、然后也不小心，因为那时候我没有加分，嗯，就是原住没有加分， 对， 对，不小心加到可以去就是报第一志愿。那时候我们南部的第一志愿是高雄工专。对啊，然后那时候学校就是我国中的老师知道我考既然会考上高雄工专，他就觉得哇，那你当然要去念高雄工专啊。对，就是那时候的最好的选择了。对对对对、嗯、就是可能屏东女中那个就不要念了，这样去念高雄工专。那我根本不知道高雄工专在干嘛。然后里面就是都是工科系啊，然后怎么选系我也不知道。对，然后那时候就是叔叔就是妈妈后来有改嫁，对对对、嗯、他就是有也是另外一个想当你爸爸的人啦。对对，这样讲啦，对对对对对，叔叔家里是做就是营造业。 对， 對，然后他就跟我说那就是土木啊。对啊，那时候其实景气土木建筑的景气很好。对对对，就觉得说要念土木、嗯、而且那时候填志愿还会很紧张，说可能会填不到。哦，真的，而且很多人想要念。对，然后一直传说就是可能高雄工专土木系毕业的时候，就是外面一堆老板就是抢着要、嗯、哼哼要找你去工作。对对，所以那时候就是一直被灌输这种观念啊，就是反正你就是以后就会有很好的工作。对，这样子，然后你就去念了。对、嗯、而且我那时候以为土木系是跟那个是在画那个设计图的，就是建筑设计。我想说那也还不错啊。进去之后都被骗了。对，就根本不是。对对对，都是。可是你后来还是继续又念到硕士跟博士去了。工程有个，对。对，但是你后来做，就是你后来在做的相关的等于算是研究啦，对不对？你现在是开始走比较研究的路线、嗯、做的是虽然是土木相关，可是你是做比较跟地质有点关系的东西，对不对？你其实有在研究关于台湾，因为我们台湾常会遇到很多天灾，对不对？你在做一些灾变的一些研究，对不对？对对 对， 对， 对。哇，那这一块也是很深欸。就是其实我那时候土木也没有念得很好，然后后来就是去念了二技、嗯、在屏科大的时候，就是刚好有认识就是做防灾这一方面的那个老师、嗯、就跟着他做专题。对，然后也就是跟着那时候的硕士的研究生去、嗯、去做野外的调查，就调查一些就山上的一些东西啊。对，就是不管是防灾的设施，嗯哼，或者是就是去看一下山崩土石流的形态之类的。对对，那时候就是有意识到说其实这个跟我生活还蛮有关系的，因为部落都在山上的话，对对对，而且尤其是常常我们台湾的山上现在很多我们根本没有任何水土保持，其实很危险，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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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不 对， 对， 对，而且都种很多槟榔啊，那些槟榔树真的一点作用对于水土保持一点作用都没有。对、嗯、哼哼，就是慢慢去接触到这一块，然后发现说其实这个东西我应该是可以继续往下去再去，不管是工作或者是、嗯、那时候其实也还没有想到一定要念书啦，但是就想说也许以后工作就是做这一行、嗯、这样子，或者是你觉得搞不好以后对部落会有点帮助跟回馈。 对， 對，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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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在这方面，对对对、嗯、那个时候就是因为、嗯、前一阵子嘛，就是之前有八八风灾的时候，在整个南台湾是重创、欸、對， 對， 对，那个时候你们部落或是你们附近也有受到相关的一些灾害吗？其实我住的那个地方是还好、嗯、对，就是因为比较南边，然后山比较没有那么高。对对，就是我们部落是还好，只是屏东还有很多的原住民部落都很惨。 对， 对啊、嗯、对。那所以你等于你在做像那个时候我刚讲到八八风灾，那很多像土石流那种大型的那种、嗯、天然灾害，那你现在在研究的就是跟这样子的东西就是有关了嘛？ 对， 对不对？对，嗯哼哼，所以你得完全是走研究路线了。对，很深了研究路线、就是、其实我觉得做研究很苦。是，对，因为感觉好像是个无底洞来着。就是怎么挖都好像挖不完。
而且又是就是自然界的东西、嗯、就是有时候你用了很多的很精密的模型还是没有办法去解释很多自然的现象。对对 对, 對、嗯。但是你为了要把博士念完你还是为了要把博士念完现在大家知道念博士真的很苦哦。对，真的很苦、就是你要发表文章，我们就是要发表文章嘛。但是就是有时候变成说好啦，你现在没有办法百分之百解决你要解决的事情，但是你至少可以就是有一点点突破。对。就可以赶快写文章，赶快毕业这样子。嗯哼哼。对，但是所以就变成说我现在就算我拿到博士了，又发现说其实我距离我想要解决的那个问题还很遥远。嗯，对，嗯，很多东西不是一个模型或者是科学就可以解决，因为还要配合不管是政策啊，或者是行政啊，或者是对很麻烦，不是说你今天有个突破啊，马上就可以来做了。对对 对, 對，就是有时候要你中间要走的一些行政程序，搞不好，对 对, 對，搞不好是很遥远。就你觉得距离可以做，你都觉得哦，不晓得到什么时候才可以。对，就是还有很多问题，就是甚至是说我开始意识到，就是其实部落里面他们自己有他们自己的方法，对，去做防灾的工作，嗯、哼哼，不是说我们觉得我们做出来是怎么样，你们就该怎么做。对，其实他们也有他们的智慧。对对，你说这两个之间我该怎么取得平衡，取得平衡， 对, 不 对, 对，我也还在摸索。嗯、对啊、嗯、就是还在。嗯，对对对，哇，很好很好。好，我们稍微休息一下，等一下下一段来聊一个也是很神秘的一个工作了。也没有神秘啊，因为近几年开始齁，台湾开始有进行的就是对于小朋友的阅读这件事情齁，开始慢慢的重视。那你现在在做、嗯、也有做相关的一些推广，对不对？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